开饭，卤鸡腿，还有个青椒炒皮蛋，油焖茄子。辣椒炒皮蛋，跟好好炒。油焖茄子，开饭了，红烧猪蹄、焖黄豆、酸辣浇头，下面是糯米水，吃个浇头。好开胃。慢慢的浇进上面。
这样子咯。太香了。吃饭了，今天吃一个素食红烧肉，然后拍黄瓜，还有一个泡菜，泡辣椒。酸咸的啊。